哇！哎，你放下老板，这么大，这什么鱼哦？这龙趸，你钓过没有？我没有哎。我也没有钓过，我带你去问一下。好，走。谦哥，这个大龙趸哪里钓的？这个是在广东钓的，会不会把人拉下水你这个小身板那不一定的，里面大概200多斤的这个。？200多斤了。对，小刀，我们去感受一下。准备出发，全程939公里，大约需要9小时42分。曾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一看世界的繁华。年少的心总有些兄弟们，咱们驱车1000多公里，终于到达了。钓这个大龙趸，就这个小卡拉米还想把我拉下水。咱们先去了解一下鱼情，咱们明天开始钓。